每年换季期，太多狗狗因为这个问题离开了主人。老人常说，开春后狗窝壳阎王不叫狗自亡。狗狗它也不会表达，养狗人一定要替它看完这个视频，关键时刻能帮毛孩子。刚开始，狗狗会呼吸急促，倒吸气，慢慢的开始咔咔咔的干咳，嗓子像被骨头卡住了一样，时不时的干咳干呕。严重的开始没有精神，吃不下饭，慢慢的就离开了主人。这就是老一辈所说的犬窝壳。出现这种症状的狗狗，带去宠物医院好不好？不说几千块，肯定是没了。其实这种情况咱们在家就能解决，这个方法也已经帮了很多狗狗。养狗的家长记得收藏转发，让这个方法帮助更多毛孩子。我们只需用毒益清给狗狗灌服，连续喂上3-5天，狗狗就能活蹦乱跳了。平时健康的狗狗喂2天还可以提前防备。学会的家长到我主页橱窗就能给狗狗备上2瓶。